嗨，朋友们，大家好，很高兴认识大家，欢迎来到我的中文频道。我叫 Max 耶格洛夫，来自俄罗斯圣彼得堡。我的工作是辩护律师，不过在休息的时候，作为爱好，我还拍摄了很多 DIY 制作项目以及 Bushcraft 活动的视频。比如这个小木屋，前些年一场特大暴风雪吹倒了许多这种超粗的松树。在通常情况下，它们会躺在森林里慢慢腐烂。不过，2014年，我在卡雷利亚森林北部发现了它们，就利用古老的滑轮和杠杆原理，独自一个人将一根根400公斤的原木叠摞成了这个小木屋，并逐渐把这里开发成自己的秘密营地。木屋附近有一条小溪，我在上面建了一个水坝，并且将这个小池塘打造成了游泳池。不过，我并不是这里唯一的工程师。我不在这里的时候，河狸先生就承担起了修补堤坝的工作。我用自己锻造的木工工具制作了这些原始家具。我喜欢这种手工打造的 Bushcraft 风格家具的美感。每年我都会远离文明，来这里待上1到2个月。我喜欢用柴火和地炉烹饪，其中最常做的就是斯拉夫美食和黑麦面包。身处卡雷利亚森林深处，真正的荒野之中，能够吃上新鲜烤制的面包，我只能用惬意2字来形容。当然，户外美食肯定少不了美味的鲈鱼和狗鱼。我经常会到欧洲最大的湖拉多加湖钓鱼，制作美味的鱼汤或者烤鱼。小木屋距离拉多加湖仅有几公里的距离。为了钓鱼，也为了探索遍布在营地附近大大小小的森林湖泊，我用杉树枝条和塑料薄膜制作了皮划艇。这种皮划艇制作起来非常简单，又十分轻便。不过它的缺点就是不够结实，但是用来钓鱼是足够了。不使用的时候，我就把它挂在湖边的树上。后来我制作了一艘非洲木船，划着木船就可以不必忌惮水下的石头和浮木了。这艘木船的灵感来自一次坦桑尼亚之旅，当地人为了避免遭遇易怒的河马，会划着这种小船捕鱼。木船表面涂抹的防水涂料，同样取自卡雷利亚森林。我制作了一个原始的焦油提炼装置，把富含松脂的松树根加热，蒸馏出松香和松节油，还可以获取很多木炭，一举两得。在为木船准备木板的时候，我制作了一台自走式锯木机。你没有看错，这个咆哮的猛兽不需要我的持续操作，就能够自动锯出又平又直的长木板。之所以制造这个锯木机，是因为当时我得了网球肘。不过我的网球肘和网球毫无关系，那都是为了建造横跨小溪的胶河木拱桥，连续用链锯伐木3个星期的结果。那次坦桑尼亚之旅，我得到的第2个灵感是当地人的养蜂方式。受到启发，回家之后我开始实验用塑料瓶代替蜂箱的养蜂方式。这是一种近乎无接触的养蜂方式，初始投资非常少。经过几年的实践，我决定向地球上的所有人推广这种家庭养蜂方式。不仅因为这样可以为你和家人们提供纯天然的蜂蜜，它还能更加丰富蜜蜂的种群数量和多样性。要知道，人类可以不依赖蜂蜜果腹，但是如果没有蜜蜂，人类必将挨饿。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好奇我在森林里如何解决用电问题吗？一开始我主要是使用发电机和太阳能板，后来我在小溪水坝下面建造了一个由水力驱动的木质水车，基本可以为我的拍摄设备用电了。不仅如此，它还可以作为迷你磨坊的动力，磨制面粉和咖啡。没有什么比在北方的原始森林里喝一杯热腾腾的现磨咖啡更舒服的事了吧？当然，除了 Bushcraft 的建造项目外，我还很享受锻造自己的木工工具，而这些全都是用我自制的锻造炉锻造的。在锻造技术方面，我还是个初学者，但是我还是锻造了自己的斧子、芬兰刀、凿子
和一些其他的工具。我非常热衷于让古时候人们曾经广泛应用的原始工具重获新生，比如这把用来制作木鞋的传统木工铡刀，还有这个东西，我把它叫做捆线器。这是一个几乎可以用在任何地方的捆扎工具。看一下我用捆线器制作的户外帐篷取暖炉。多年来，我积累了很多视频，这个预告片仅仅展示了其中的一部分，还有很多尚未发布的视频躺在硬盘里。我很期待把它们做成成片展示给大家。请你在评论中告诉我你喜欢哪一类的内容，我的中文助理会翻译制作，一一呈现给大家。朋友们，我的 YouTube 俄语频道和英语频道目前有300多万的订阅，4亿多的观看量。有很多观众希望把作品翻译成他们的语言，所以我与助理莫林合作开通了这个频道。在我俄语频道中有一个视频有2000万的播放量，在那个视频中，我制作了一个割屏器，用它切割塑料瓶会得到很多的塑料绳。制作过程非常简单，你们会在我大量的视频中看到这种塑料绳的神奇应用。好了，我的作品就先介绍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订阅或者分享给你的朋友们，让更多中文世界的 DIY 爱好者和户外爱好者看到它。我是来自圣彼得堡的 Max Yegorov，好视频给好人看，我们下期视频见。